天气超好的。哇，这个颜色太美了吧！我们跟想象中的不一样。我们的锅呢？我们的锅在哪？我们的锅自己磨的锅。没空。这旧金山都可以看啊。听听到？旧金山都可以看到。不一样，这里是 San Diego 的。小 baby 在冲浪。这样啊？我是说小海狮，不是人哦。没有啊。他刚在那里跳啊。你们看到？门关了，我都不知道我订到一个有小厨房的房间，而且你看，它还有炉头呢。那什么餐具啊、锅子都有，晚上可以煮泡面吃，嘿嘿，超多的。然后还有这个 dishwasher。现在要去 Little Italy 吃饭走走，然后虽然去 Little Italy 感觉好像应该要吃意大利餐，对不对？但是好像看起来都还好，所以我们决定要吃一个拉面 Asian fusion， 而且还有很可爱的那种包子。刚刚超好笑的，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到。反正就是我们在找停车位的时候啊，一转进去就发现只剩一个位置，然后刚刚我们前面有一台车，然后我们就在犹豫到底要不要进去，最后还是进去了。结果呢，发现那台车没有看到那个空位，一进去停车场的右手边就有一个空位。南加州很多停车场都是用那个灯来表示说有没有车位，就是绿色的灯啊就是有空位，红色就是没有。那个人可能不知道要看，那因为之前我去 LA 的时候，我朋友有跟我说，我就知道要看。我觉得超好笑，我觉得也很幸运，因为停车场也离餐厅很近。那现在就是在等位置喽。来到 Little Italy 的 sign 了，这里是入口，它非常的小，所以这个 Little Italy， 它大概只有3个街口吧。现在去一个好像很厉害的 Donut Bar， 然后好像蛮酷的，可是感觉会超级甜，可能会得糖尿病。Donut Bar 哈，10点半才关哦。哦，这好可爱哦。听阿星的朋友说，从 San Diego 回家的时候，大家人手一盒donut，不知道是不是就是这一家，因为这家的那个 rating 好像还蛮高的。那我刚刚看了几个，就是感觉还不错，可是它真的做得太大了，就是觉得会很甜，而且我现在也不能吃太多甜的。那我们就是买了3个而已。我们买的就是这3个，这个我不太确定是什么，这是 crumble egg， 这是 triple chocolate， 好像是。对，然后现在就等阿星回来，然后我们再吃着看好不好吃喽。Hello， 结果后来我昏死了，就大概睡了2个小时多吧。现在刚洗完澡，然后我们刚刚试吃那个 donut， 就是哒哒在这边。然后我是觉得，这2个巧克力的跟这个还不错。巧克力的这个呢，吃起来它的那个 base 有点像蛋糕。那另外那个 crumble 类的那个呢，我没有很喜欢，因为它就是那个上面是焦糖，然后里面有很多 cream， 我不是很喜欢里面有很多 cream 的东西。我是觉得还不错，是好吃的，可是我觉得没有好吃到需要带一盒回家。对，反正就是 update 一下，说刚昏死了，然后就结束今天的行程。虽然今天就是非常的也没有特别干什么，反正就是这次就是走的chill的，因为我也不能太累。然后明天我们本来要去 Safari Zoo 的，但是阿星看了一下那边怎么样，他觉得好像又还好，他又怕我走太多路会累，所以我们还不确定明天到底要做什么。我有点在想把礼拜1的行程换成明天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，应该等一下又再滚来滚去，可能看个电视之类再睡觉。那就先这样子咯，明天见。